在路边发现了一辆徒步车，是汽车回家，还是发生了什么意外？车子丢在这里。在路边发现一头牦牛被狼吃掉了。健康平安我已知足，虽是别人眼中小人物，却是亲人依赖的顶梁柱。平凡生活并不是认输，无名知足照样可以幸福。稳稳当当晚上就住这里了，防狼又防熊。让每一天都过得有温度。我只想做一个俗人，不亏不欠不负恩忘本。元宝买了这个鸡腿，给它补一下。心有阳光，又怕什么无缘？我只想做一个俗人，不浪不飘不哭。我吃一个，给元宝留3个。人生就是一场旅行，鸡头面。何不摘下面具，轻装上阵？元宝，来吃。我吃一个，狗狗吃3个。今天晚上就喂它1个吧，明天早上喂1个，晚上喂1个。